多了，每天都要吃一个西瓜。今天我又来地里摘西瓜了，来，摘西瓜吃喽。看，这里有一个大西瓜耶。耶，好惨耶，好惨耶。这个西瓜大不大呀？大。想不想吃啊？想。想吃我就把它摘下来。这个西瓜已经熟了，你听它的声音，咚咚咚。哎呀！哇，好吃！哇，这个西瓜至少有十多斤了、啊，来给你抱一下，看抱得重不？好重！你要多吃一点饭，知道吧？才有力气。你看它的这边这么黄了，估计已经熟了。再回家吃。啊，等我再看一下有没有再大一点的西瓜，再摘一个回去。抱不动，再摘一个回去好吗？哎呀，哎，过来，你在那干嘛呀？过来，帮我挑一下西瓜哦。这里还有一个大西瓜。看。耶。耶、yeah ！好惨耶，好惨耶，这个好惨哦！哇，这个西瓜也挺重的，也有十多斤呢、啊。来，看你抱一下试试，重不重？哎，重不重？好重！我也来抱。啊，你来。要死！你抱都抱不动。还是你姐姐力气大呀！来，小心点啊、哦！来，我一起帮你抱一下啊！这样，走，来。刚刚我摘的这两个西瓜形状不一样，大家来看一下，一个是长的，一个是圆的，可能品种不一样吧。来，一人抱一个、哦、我要抱。哎、不要把它摔了啊、哦！你还抱一个这个，回家吃西瓜了。啊，算了，还是让我来抱吧。这个西瓜太重了。那那抱不行。回家了，回家了，快点哦！不走的话，等一下有坏人抓你了，小心点。